所以潮州的喜庆音乐八仙贺寿，您是不是感觉到它充分的有这种地方性的味道？谈起潮州的喜庆音乐，就会让人想起潮州有名的大锣鼓跟小锣鼓。潮州的大锣鼓是以大锣鼓结合了吹管乐器的一种合奏形式，演奏的时候情绪饱满，变化多端，非常有气派。大锣鼓最初吸收了政治系的音乐，多以许多著名的乐曲都是戏曲的某一场景或者是短戳的故事。但是另外一种潮州的小锣鼓呢，则是除了斗锣、曲锣和低音鼓之外，跟大锣鼓的表演形式是相同的。我想接下来就请朋友们欣赏一段潮州的小锣鼓曲，那是大吉大利。刚才我们所听到的这段是潮州的吉庆锣鼓乐大吉大利，您是不是觉得也感受到一种大吉大利的这种感受呢？接下来我要为您继续介绍的是在广东的吉庆音乐。广东乐在19世纪的下半叶在广州是十分流行的，当时呢是以琵琶为主奏，次要的有筝、箫、三弦、野胡，随到了后来出现了二弦、提琴、三弦、乐琴和横箫等等叫五架头。这种五架头俗称是硬弓形式。到了民国15年之后呢，改了以二胡、琴琴和扬琴的三件头，俗称是软弓形式。以后逐年就增加了，在增加的这些乐器当中，包括中乐器跟西乐器都有。一直到现在，我们可以来听听这首著名的广东喜庆音乐《步步高》。
们听完了刚才那首广东乐曲形式的喜庆音乐《步步高》之后，接着要为朋友们介绍的是属于闽南的吹打喜庆音乐。闽南吹打又叫做闽南石音，它流行在晋江地区跟泉州市。当地的人在工余闲暇的时候，夜间呢是经常聚在一块演奏，不但自娱，更可娱人。于是渐渐的就成为婚丧喜庆、节日习俗的一种仪式音乐了。也由于普遍受到人们的欢迎，于是就有专业艺人开板授徒，充满了蓬勃的气象。同时，在闽南的石音呢，也被梨园戏、还有高甲戏跟打城戏所接受，作为戏曲的场景音乐。闽南石音的起源很不容易真正找到文字的证据，但是从曲牌跟乐器上的考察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它跟北管系统比较接近，和南曲呢就相差得很远了。所以闽南石音很可能是从北方传来的乐种。接着我们就来欣赏一段闽南的即兴吹打乐《锦绣前程》。刚才我们听到的这段就是闽南式的吹打喜庆乐曲《锦绣前程》。我想，像这种乐曲的声音，在台湾的朋友们一定非常熟悉。您可以感觉到，在很多庙会的时候，或者是有菩萨要出巡的时候，在前面的这个乐队所演奏的就是这一类的曲子。当然，这也就类似北管的声音了。北管的大锣鼓是有名的热闹，在各类节庆排场里都少不了它。尤其是家中有喜事，像是娶媳妇啦、生孩子啦，或者是大人做寿啦，都得增添一点吉祥的气氛。而闹听这一类的吹打呢，就在堂中响起了。
节目一开始，我们请朋友们听了许多民间式的即兴音乐。那在这之后呢，我们来换换口味，听一首由国乐团所演奏的即兴音乐《福寿全》。我们也可以借着这首音乐来比较一下，究竟是国乐团准确的音准、丰富的配器所演奏出来的乐曲比较感人呢，还是土生土长、自然萌芽的乡土音乐比较能够感动人？
配器非常齐全的国乐团所演奏的即兴音乐不授权。在听这首音乐之前，我也请朋友们您注意听一下，就这种音准非常准、配器非常丰富的国乐团所演奏的即兴音乐所演奏出来的曲子，比较能够感人呢，还是土生土长、自然萌芽的乡土音乐比较能够感动人？以我个人来说，我是觉得土生土长的这种自然配成的乡土音乐比较能感动人，因为它是人们的心灵的一种契合。但是以国乐团来说，它好像是硬灌出来的一种模式，而让人感觉到，准是很准，可是感人的程度则不能说，不知道您有些什么样的感受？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节目当中所跟您进行的。